很多人看到美国房地产投资，会先想到租金、投报率，或者是哪一个区域比较热门，有上涨空间。但其实一间房子是不是能稳定收租经营，背后有很多平常看不到的人，在处理很多看不到的工作。从租房的客服、HOA 的联系、维修、清洁、系统管理到财务，以每天的各种突发状况，其实都需要一个团队来一起运作。所以今天这支影片，我想让大家认识一下，在我们这个工作团队里，平常比较少出现在镜头面前的成员，让他们亲自分享在这份工作里，他们每天真正面对的工作有哪些。Yeah, Randy Sanchez is with us in Kaohsiung, Taiwan, and he helps our company with tech customer support. Normally, he is based in Manila, and I'm happy that we are inviting him here so that he can firstly maybe introduce a little bit about himself. Hi, good day. I'm grateful to be part of the team. I'm Randy, came from Manila, Philippines. My background, I grew up as in a family business environment. My father used to fix all the things around the house and also within the business, like fixing cars, PCs, and I also went together with my father. So it is an environment I was exposed during my earlier years. And during my working days, I'm an IT professional. So I work with setting up systems, not only computers, but servers and also security systems like door locks. So this would give me a good background to work in this environment. So before working for us, we are a US Phoenix-based company. Which other country did you work in before? Okay, aside from working in Philippines, I worked 5 years in Singapore as a technical person, also serving, maintaining customer systems and within the offices. So it gives me a broad background in terms of maintaining equipments and facility the customer is using. Yeah, I found Randy is a very valuable asset to our team because of his technical background. Comparing to me, myself, he can catch whether if a thing is fixed well or not based on the pictures and video remotely better than my judgment. So nowadays, it is like our procedure. We have someone quote us to do a task, and then it will be coming through Randy to evaluate whether the price is good, whether we should allow this guy to do the job. And then eventually the work result will also go through Randy to decide whether if that will be the final result and will be the time for me to pay them. So I found it is really valuable to us. Especially I feel pretty impressed about the roof repair recently that we have done, because in Phoenix, Arizona, it's not like every time we hire licensed roofer to do certain job. So to save cost, sometimes it is important for someone to be able to tell whether the technical guy finished the job completely. So while Randy realized that the roofer, he bought a amount of gold, right? Yeah. To fix the parts that we assigned him to do originally. And we had some extra left. And I think Randy made a good catch. He said to that roofer that we should utilize the gold remained that we already paid for to fix certain parts of the roof, like the more fragile connection. Maybe you can explain more about that. Okay, in our work, we don't want to be just reactive, but we want to be proactive. So maybe the work scope may be just to fix certain areas, but since we have to foresee future events, okay, we want to utilize the manpower on site and whatever resources we have. So we need to have a longer vision in terms of
how these things could progress over time, and that's why we need to have attention to details regarding the work done and what we can do further without increasing another job order for such a cost that we can minimize by attending to this type of small things, but which has a great impact in the future. So, like connectors in the roof for the conduits. Mostly these are the areas where water can penetrate, though there may not be leaks in the report. So we give it a more application in that part since we have spare grout. So this might not matter today, but in the future, it's gonna give way. So it's better that we can have a uniform application to whatever areas we can apply it. So the next preventive maintenance will be more of a uniform rather than a scattered all over the place. Thank you. Yes, I think it is something really distinguish us from many other property management companies that we're trying to do prevention. So ideally, we do not wait until the roof's leaking, then we started to call a roofer to come. But now we are doing prevention measures, like the way we apply the coating and the extra grout in doing extra coating. And for that particular roof, I believe that will last for another good 2 years. Yeah. And Randy, I'm wondering, how do you feel like our job, our work in our company, managing the properties in Phoenix is a good fit for your career? Yes, I believe since the work is something I've been exposed to like in my younger years, it's like, it's not a task, it's like part of my living, fixing things, trying to solve things in terms of instead of replacing immediately the things, my father would try to resolve it by trying to diagnose it first. So we don't want to be wasteful in resources, but we do also have the concern for safety. If the equipment or fixture is beyond repair, yes, we do replace it with a new one. So we have a process we want to instill, and this will guide us with all the further jobs that can be done in the projects, in the properties. Yes, I think there will be some question many people are curious about, like what things that do we need to fix and how much do they cost. And recently we started managing a 12-unit complex in Tempe, Arizona. I'm wondering if, Randy, you can give our audience an idea, like what did we fix in the past month and how much did we spend? Okay, for the new property we're managing, we have a property inspection. So we leverage experts in the industry to make assessments. So in this area, we do not make shortcuts. So we have compliance in terms of the property inspection from the professionals in this area. So based on the property inspections, for example, for the HVAC, so they assessed multiple units, needs to be to have cleaning and also some parts replacement. So in this case, they quoted us like $1,000 for the multiple unit repairs and maintenance. So in this case, through this preventive maintenance and proactive approach, we can minimize further damages, more expensive damages. So we also have roof repairs. So for roof repairs, yes, as I mentioned earlier, we applied grouts to the cracks and also to the areas which needs to be reinforced for future reinforcements. And then some like carpenter work. Yeah. Okay, for carpenter works, we do have a pool of local professionals and skilled workers we tap within the area. So they can respond easily within notice, probably within the day or maybe the next day, as long as the proper escalation is done. So we can actually
after the assessment's been made, we relay the information to the worker, and the worker can respond to the site upon appointment with the tenant. Okay, so we have done like lots of job and repairs like weekly to do things. And can you tell us more about like what is the upcoming work like regarding our financial system? Okay, managing multiple properties with tenants is quite challenging, but right now we're setting up a web portal where the tenants can escalate work repairs, issues within their units, so we can actually consolidate all these requests in one single view. So this will make us more efficient in allocating workers for maintenance and repairs. So we're setting this up. So maybe just give us some time to prepare all the parameters first before we can use this thing as live. I believe that through Randy's effort and our team's effort, we will be able to manage more than one multifamily units. And I wish all our investors, homeowners, we have a good, happy horse year this year and upcoming years. Thank you. Thank you. Yeah. Thank you. 请你用一句话介绍一下你在 Lydia 团队里主要负责什么？我主要负责的是业务工作，那会向客人讲说我们的公司的服务的内容，还有我们的业务的合约的内容，那并且跟客户稍微简单的介绍一下关于在房地产当地的一些的状况。你原本以为美国房产代管是在做什么？真的进来之后，哪一块让你觉得比想象中还要硬？我觉得主要都是当地的很多的生活的食物方面，我讲的是就是生活面向的部分，然后可能跟台湾的生活样子是很不太一样的。可能因为主要是在当地，可能主要是有热带地区，有沙漠景观，有不同的生态动植物，还有不同的管理，然后这些东西其实跟台湾的想象都非常的不太一样。这个其实是在代管上面其实是跟台湾有很大的不同。你在团队中负责投资前端的把关，当客户看到一间房子时，最容易被哪些表面条件吸引？大部分其实都还是以装潢，可能装潢很漂亮，那可能空间很大，那但跟台湾的生活的风貌是很不太一样的，所以通常都是先被里面的装潢啊，或是一些院子啊、游泳池这些先吸引这样子。你在评估一个物件是否适合出租时，最重视哪几个条件？其实通常我们在思考一个房子适不适合代管，通常我们会去考虑它的 HOA。那也有会去考虑附近的一些邻居的状况，那当然就是还有房子本身它所需要维护的条件有多少，它的成本有多少。有没有遇过客户很喜欢一间房，但你最后建议不要买？当时主要考量的是什么？其实这是蛮常见的状况。其实很多时候客户会因着价格的关系，或者是屋况的样子，所以其实都很喜欢，都很想要买。但通常都还是会给他提供一些我们的选择，就是说我们如何去筛选一个投资房，因为一个好的投资房可能考虑到的不只是装潢的好看，它其实是更多需要思考的部分是它适不适合去容易找到租客，那它的那个租金是不是良好，那另外最重要的重点也是房子是不是容易管理。如果一开始买错房，后面会出现哪些连锁问题？其实一开始买错房，后面有你最大的问题其实就是你的空置率，因为可能你会找不到租客，那你的租金第一个也不高，那再来就是租客没有的时候，其实你的空置率很高的时候，其实这个都会吃掉你的现金流。给台湾投资人一个建议，看房时不要只问这间多少钱，还需要问什么？其实你要在意的是，到底你是想要自住还是想要投资？那如果是投资的时候，你是要租给谁？那你期待的租金有多少？除了它的价格以外，另外其实最重要的是它到底适不适合出租，另外而且还有它在适不适合做管理。想请问你们团队这样子帮忙代管房子的服务费要怎样子去算？通常在我们的一个服务合约内，我们会有2个费用，第一个费用是我们的签约的费用，它是一次性的，那另外一个费用是管理费，那管理费会是根据你每个月实际租金的10% 作为我们的管理费。那我们在这个合约期间，我们会帮你去管2栋物件，
感觉你们团队的服务费比市面上其他代管的费用或者是服务的费用还要高，为什么？通常这个是蛮多人问的一个问题，为什么我们会比较高？第一个就是我们在这做筛选物件上，其实我们花了非常多的功夫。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其实已经经营了大概10年多，那我们知道什么样的物件它适合出租，什么样的物件适合自住。那这个很多时候在其他的中介公司或管理公司这边，其实他们并不会去帮你筛选这个部分。那所以这个部分其实这是我们的经验跟专业。那所以另外我们在帮你在做管理上，那因为我们还会有另外这些布置跟装潢，那还会让你物件去更适合去做出租。所以我们的费用相对来的跟别人比起来会稍微高一些些。请问你们和一般的帮忙代管，你们的出租的管道是一样的吗？我们其实除了我们在这个地方其实经营了，刚刚说经营了十几年。那其实我们除了有一般的社群媒体，大家会透过社群媒体来找我们之外，其实我们也有一些那个第三方的那个租屋的平台，可以去做出租。那其实跟其他的一般的代管公司比较起来，其实我们还有更多的管道可以去出租我们的物件。请问你们团队是用什么平台在出租你们的房子？我们出租管道其实也蛮多的除了我们本身其实就在经营社群媒体 Facebook 之外，有些人都会直接来找我们询问，我们有没有一些的房子。那另外其实我们有在一个很大的那个租屋平台上面，就是 Airbnb 上面去做我们物件的出租。那有些做些的广告，可以让客户可以很容易搜寻到我们，那也知道我们有哪些房正在可以做出租当中。那其实客户其实也可以直接来询问我们，那我们还会有一些更多的房型，只是还没有上架的部分。想请问你们团队的服务和其他代管公司有哪里不一样？刚刚提到我们其实除了有社群媒体可以客户直接找我们之外，我们也有在 Airbnb 上面做广告。那我们也有将我们一些很多的物件放在上面。那其实我们的跟其他很多的不同，有一部分是因为我们透过 Airbnb， 所以我们除了可以做整间房的出租，我们也可以去做房间分割的出租。那其实就创造了很大的弹性。那相对也创造了会更高的一个租金的收入。请问客户要如何信任你们团队，将房源交给你们代管？是我们在当地其实已经经营了12年，那尤其我们在 Airbnb 上面其实也经营了相对一样长的时间。那我们在当地已经有一批已经配合了大概10多年的清洁的团队，还有那个维修的团队，所以基本上任何的问题我们都是可以在第一时间马上做及时的处理。你认为在美国和在台湾买房子最大的差别在哪里？觉得其实最大的差别还是在于就是对于法律的知识是不是了解，那对于当地的生活的实务的状况是不是清楚，那当然这个风俗民情其实也是很重要的。那这个其实我觉得就是在台湾有时候我们要买海外的房产的时候，我们需要一个当地很专业的团队来帮我们去做了解跟做管理。如果我现在想要自己在美国买房自己管理，会很难吗？会有什么问题？其实在自己买房上，你最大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你先需要找到一个中介，然后是你熟悉且信任的中介，他可以帮你去处理关于法律文件的部分。那再来就是说，假设你都很顺利买到房子了，那可能如果你需要做出租，那你可能要有一个出租的平台，你要怎么样让人家来找到你，知道你有在出租。那另外出租之后面如果让房客遇到任何的问题，谁能帮你做及时的处理？是不是有当地的人，你信任的人可以帮你做管理？然后另外，如果房子需要做整洁、需要做维修，这些是不是也有相对应的团队可以来协助你？这些可能都是你需要思考的问题。请问客户把房子交给你们代管，和其他代管公司来说，投报率有差吗？其实这个差蛮多的，因为其实通常我们其实是很积极在帮客户去做房屋的代管。那因为我们也有很多的平台，那我们可以去筛选比较好的租客，那他们也比较愿意付出更多好的租金。那当然也是因为我们有做一些相对比较好的物件。那基本上我们的年报酬率会看不同的房型的差别，扣掉成本之后，通常都会有6到8% 以上，基本上都是优于同业的。请问如果我现在在美国已经有房子了，可以直接交给你们团队负责管理吗？通常我们都还是会先看一下房子的状况，还有它的区域到底适不适合做出租，然后适不适合做代管。那因为你想要一个好的投报率，基本上大家都是想要的。那通常我们还是会建议一开始就跟我们一起合作，然后我们来帮你去做房子的筛选跟寻找，那再做购买。
那这样子能为你创造更好的投报率。对于想要在美国买房的客户，他们找房仲有什么建议？其实房仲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那通常我们都还是会有一个长期配合的仲介。那基本上好的仲介跟不好的仲介的差别很大，尤其当我们在房屋交屋之后或者交屋前，他是不是能积极的帮我们把房屋的问题要有瑕疵，或者是有维修的部分找出来，然后后面是不是能积极的帮忙去追踪，负责去做修缮，然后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所以一个可信任跟不可信任的房仲，其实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之一。那还是很欢迎你们，如果以后未来有机会，如果在亚利桑那州想要购买新的房产作为投资，都很欢迎找我们团队做合作。那其实我们从一开始就会帮你去做房物件的筛选，然后跟你做讨论，然后去告诉你说，这个房子它为何可以创造比较高额的租金，那这些差异的比较，也希望我们未来都还有很多的机会可以为你服务。请简单介绍一下你在 Lydia 团队里主要负责什么任务？我负责的方向主要有2个方面，一个就是文字翻译，第二个就是如何帮忙屋主去解决那些就是需要维修的一些电器啊，或者是他们的屋子需要就是管理的方面，就比如说帮他们去询问那些报价之类的东西。你原本以为房屋代管是做什么？真的进来之后，哪一块最超乎你的想象？在我进入这个美国的房产之前呢，我只有普遍的认知，就是说，就可能只是处理一些就是小问题，或者只是收租金就好，没有想到说进来了之后呢，才知道有更深一层的了解，还有就是更加不同方面的问题去接触到，就是不只是收租金那么简单。有没有遇过什么让你印象很深的状况？当时发生什么事？你后来怎么处理？有一位房客因为那个温度计的问题而产生很大的摩擦，就是说其中一个房客他可能他的体感跟别人不太一样，他就觉得说这个度数对他来说太冷了，然后他就一直想往上调，就是调得更热一点，可是其他的房客就会觉得说太热了，所以就会产生这样的分歧，反而甚至我知道当时还惊动到要去报警来处理这件事情。那后来是如何解决？后来就是警察真的有上门，然后就是因为在美国的法律不能因为这样的事情而让警察有去抓人的权利，所以呢，那时候就是警察就是上门去跟他聊一下，然后跟他说一下，就是其他要请他考虑到其他房客的那个感受，所以呢，到后来他就是已经没有自己在私底下去拔那个温度计了。对，目前就是暂时已经处理妥当了。如果今天屋主自己处理这些事情，你觉得最容易在哪里出错？因为屋主在处理这件事情的时候，他必须要保证每个人的需求不一样，同时他也要平衡每个人的情绪，所以呢，他可能那时候他可能没有想到，就是要多方面询问，反而他可能会直接就是可能一冲动，有些屋主他可能听了片面之词，他一时冲动，他就跑去质问那个房客，也是有可能会因此而产生另一方面的误会。很多人以为只要英文好就可以自己处理美国租客讯息，你觉得实际上最难的是什么？因为其实有些人就会觉得说，反正我租房我就收租金就很简单啊，就不会有那么多的问题。可是实际上，当他真正租出去的时候，跟亚洲的方式不太一样，所以而且你租的人的个性也会不一样，生活方式习惯也不一样，所以通常当问题真正发生的时候，如果只是单靠屋主自己去处理的话，他们会觉得很累，因为他们不只要面对的房客，他们还要面对就是 HOA 的公司的规定，然后还要面对那些就是不同区域不同的规则。所以呢，我觉得如果屋主他要自己一个人处理这些问题，长期之后他可能会觉得很累。可以请你简短讲一下什么是 HOA 吗？HOA 它就是美国一个社区，因为美国有很多个房子嘛，然后他们每个房子就是比如说就是他们有几间房子，比如说10间房子，他们会有一个做在一个社区之内，然后社区之内呢，它就有一个管理公司，就是统一来管理这10间房子，所以就是这个就是简称 HOA， 就是说类似那种 Housing Association， 意思就是说如何统一管理这些房子。遇到租客突发状况时，你们通常会怎么判断优先顺序？通常我们会先了解
就是那个整件事情的过程。当然，听了那个投诉的人他的说法之后呢，我们也会问其他同屋的房客，是不是比如说真的有发生这个事情吗？然后这个事情是怎样发生的？然后是什么时候？就是不能只单听一方面的说辞，也要询问其他房客的方面的意见，尽量做到公平公正来处理这个事情。比如说之前的时候有一个种族歧视的案子，就是说有一个退休的类似美国退休的一位房客，他涉嫌就是用不雅的词语来咒骂就是同屋的黑人房客。然后黑人房客那时候就很气愤，就打电话来向我们的这位我们的 Lydia 就是投诉这样子。那么通常呢这样子的发生，我们就是会先询问说其他在他们吵架的时候有听到的那些房客，他们是说有没有证明这个说法，说他当下是不是真的有用不雅的词语来骂这位黑人房客事实上查证之后确实是有，对，然后当时他的语气也是比较激动这样子，然后后来就是我们有用比较温和的方式去跟这位退休的这位房客说，就是请他不要再发生这样的事情，否则我们有权利要请他搬出去。面对快要留下负评的租客，你通常会怎么处理？我通常我就会先跟他讲解说，这个评分机制对我们的平台非常重要。同时呢，我也会用比较温和的方式，去跟他沟通，让我们彼此双方都能够达到满意的一个说法。如果屋主自己处理这些租客讯息，最容易在哪里出问题？说实话，大部分买美国房子的，就是亚洲人比较多嘛，所以大家都会处在不同的那个时差。然后再加上呢，美国的办公时间是白天，然后通常白天的时候，在我们亚洲时间是凌晨嘛，所以如果屋主要自己处理这些事情的话，比如说他联络 HOA 公司，他要联络维修公司，那么他几乎每天晚上他都要花一些时间来处理这些事情，然后可能他长期累积下来，对他来说就是除了睡眠不足，还会造成就是一些情绪上的压力，有时候会因为那个时差的问题而错过及时沟通的那个机会，这样子，然后可能会导致因此产生房客的不满。请问你觉得在做这个工作中最累的东西是什么？时差，对，因为有时候就是有些 HOA 的公司，他的负责人他可能一整天都不在，然后你当你有非常重要的事情要找他的时候，你就要一直打过去，然后如果他一直不在，你就要一直尽量就是请他的同事留言，然后呢，或者是如果最后还是找不到人，你只能就是 email 过去，然后就一直重复打到，或者是 email 到对方回复你为止。可以请你分享一个印象最深刻的案例吗？有一个就是我在翻译那个处理案例的那个录音过程当中呢，就是与那位房客的对话呢，就是一个报警的一个过程，就是说那位房客因为自己本身情绪的问题呢，而在屋主的房子里面搞破坏，它就是有导致那个电视机有点受损，然后还有地毯很肮脏，然后它就是有破坏一些橱柜类似之类这样的事情，所以到那时候有牵涉到警方，然后我们团队有去报警，然后要求说我们也有给完整的一些就是整个事情的叙述，然后通过这些呢，我们也可以帮屋主就是申请到保险理赔这样子。但是我们为了报警，主要就是因为要保护其他房客的安全，因为毕竟就是因为对方不止破坏屋子里的设备，也有积欠一些租金这样子，所以那时候这个案例让我非常的印象深刻，就是出于就是对方算是个有点危险的人物，所以过后呢，我们的团队为了其他房客的安全，然后有去报警来让大家安心就是最后的结论就是这位房客过后就没再回来了，对。好，那请你做个总结。我觉得一个就是好的客服、好的团队，就是帮屋主来解决问题，同时也节省他们就是在沟通整个事情，就是节省他们时间上，然后就是也让他们少踩坑，可以省下很多的时间。就比如说不用
不用自己亲力亲为来解决这些问题，同时也可以减少一些损失。就比如说，因为美国不同州属有不同的法律，然后如果屋主在不太了解这些事情，贸然去买房、租房出去的话呢，那他可能遇到问题的时候，他可能要花费很多精力来去了解跟解决这些问题。因为如果有我们的团队的话呢，我们可以及时就是帮忙屋主解决这些问题呢，同时也让他们能够安心的把房子租出去。你这团队主要负责哪一个项目？我主要负责我们的影片剪辑、网站管理，还有 Airbnb 的房源上架。为什么有一些 Airbnb 房源出租的效果会差很多？很多屋主在买房以前，主要看的是房子漂不漂亮，里面整体看起来新不新。但其实以我们收到管理的案例来说，比如说有些我们收到屋主说出租很久，但出租不出去，所以交给我们管理。我们一去才发现他的房源就在一个6线道的高速公路旁边。那实际过去就发现一整天都会听到很吵的车子的声音，那当然那边的出租率就会比较低。然后有些房源会因为可能 HOA 的限制，说你车道不可以停车。那如果这个房子是一个4房或3房的房源，那你你的车库可能只能停2台车，就会造成房客的不方便。这样子的话，你房子出租的机会就会被降低。即使房子本身漂亮，房客也不一定会想要来住。所以说买房前面的功课就蛮重要的。为什么你们会做影片、社群还有内容的经营？因为我们希望让屋主或者是有兴趣想要在美国置产的人，可以真实的了解美国房地产的状况。然后还有很多人可能觉得在美国买房出租可能跟台湾差不多，但其实实际上呢，在美国你可能会多遇到的问题，像是治安很差，房客跟房客之间的争执，然后还有美国是可以用枪的，还有在美国有些台湾没有的害虫，那这些都是一些隐形的问题。那如果你没有遇过，那可能你没有想到会发生这样子的事情。所以我们希望可以透过我们的影片，让观众可以更了解美国房地产的市场状况。你们通常会用哪些方法让房源更容易曝光？我觉得照片的品质是关键，然后还有上架的房源的标题。我们收到屋主的房源之后，在上架前会去他们的房子做拍摄。那你的光线，然后还有拍摄的角度，然后家具的摆放，其实都会影响到房客第一时间在平台上面看到你房子上面的感受。那还有在这个房源的上架的标题还有内容，其实也蛮重要的，因为 Airbnb 会根据你房客的客群，然后用演算法推给你，让他看到你的房源。所以说谁看到你的房源，那这个设定就非常的重要。比如说房子是在大学旁边、学区旁边，或者是交通便利好的地方，那这些关键字就需要标示清楚。这些其实都会影响房源的曝光还有点击率。除了 Airbnb， 你们还会透过哪些管道宣传房屋？因为我们团队在亚利桑那州已经管理房源12年了，所以说其实我们已经累积了非常多稳定而且可信任的房客。那当他们有需求的时候，我们就会将适合的房源第一时间的推荐给他们，同时也会搭配我们的社群媒体还有我们的网站，让更多人看到这些房源。你觉得你们团队最大的房源经营优势是什么？因为我们不是只是单纯的代管，我们是从一开始你对美国置产有兴趣，那从一开始的选房，我们就会和你一起做讨论，帮你做咨询。大部分的屋主经过我们的一系列的管理，都可以让你在买房后1个月内就开始有第一间房子的出租。所以我觉得我们最大的优势就是我们团队的整合，从一开始的买房，然后到后面的管理、上架、出租，到后面的清洁、维修，我们的团队都会帮你做最完善的管理。你在团队里主要负责什么？这团队主要负责营运的整合，还有品质的管理，比较像是把每一个环节串接起来的人。主要负责像是美国端那边的人员有没有和客户和这个
房客 follow up， 或者是影片上面的内容跟进度有没有确实的在执行，或者是客服还有屋主之间他们的问题有没有被处理。你的工作怎么帮助团队更有效率、更稳定？我的工作很大一部分是在确保资讯能够同步，事情能够有人知道，而且是能够知道该怎么做，事情能够顺利的往下走。因为团队是大家有些人负责的事情是不一样的，有的人是负责剪片，有的人负责跟客户的沟通，有的人是负责美国端的现场操作。如果这些资讯没有整合好，那很容易就会出现进度上面的 delay， 问题有可能会被延后的处理。所以我要确保这些事情是有人在处理的，事情能够顺利的往下。你最在意团队工作的哪个部分？我这一面比较在意工作的稳定，还有品质。事情做完很重要，但是我觉得更重要的是事情有没有能被稳定的做好。比如说影片，不只有影片需要被剪出来，还有正确率，细节上有没有被清楚的呈现，还有风格上有没有一致，这是我比较在意的。所以如果品质不稳定的话，那后面可能会花更多的时间修改，那这样可能就会造成进度上面的落后。所以我会很在意每个流程是不是扎实。你怎么确保这么多事情都能正常运作？我会确保每一件事情都有被人知道，内部 A 部门跟 B 部门之间，他会清楚知道事情有被交代了，他清楚知道自己要做什么。我会持续确认每一个人的进度，确保他可能知道他可能会卡在哪个点，提前跟他说需要注意的事项。我也会定期和 Lydia 汇报当前的进度还有执行的方向。很多时候我们不是等待问题发生了才处理，而是在问题发生之前就提前预防问题的发生。我会事先把流程调整好，这样才能够让团队整个执行起来更稳定。你会希望客户因为你的工作感受到什么？我会希望客户感受到的是安心。可能客户不会知道我在背后做了什么事情，但是只要每个讯息能够被准时收到，每一个问题能够被及时的处理，每个流程都能够清楚的透明，那他们自然会知道他们所信任的团队正在帮他们妥善的处理他们的房子。这是我想要带给客户最大的价值。所以我们希望做到的不是只是远端的在帮客户管房子而已，而是要建立一套即使客户他不在美国，他的房子也能够有信任的团队帮他们处理，妥善的管理他们的 property。 我觉得很多人会以为美国房地产投资最重要的是买到一间好房子，谈到好价格，但其实真正重要的是在买完之后有没有一个团队能够稳定的把它经营好。今天大家看到的只是我们平常工作的一部分，但也希望透过这支影片让大家可以更了解一间房子的背后其实有很多人在默默的处理各种事情，并且呢也经常是跨国的合作。因为对我们来说，代管不是只把房子租出去，而是让屋主人在台湾也能够安心的把房子交给一个可靠的团队。